这条河是我们规划会会的，东张家巷原定是居民出行的主要道路，这里的改造让人很不舒服。一般认为觉得没有必要，对吧？因为除了理念不同步，补贴换新还要解决地下管网铺设等诸多技术问题。 另外，八路通河大火出行该往哪走？沿路部分居民怎么安置？社区组织商讨会，反复开。起码要解释四个分钟吧。当看到他家门口有了这么一条河，景观也打算，他就干这件事情。现在手工服饰、戏曲演艺、茶楼咖啡等各色门类业态再次聚集，穿汉服、听评弹、赏苏绣。 今年国庆假期首日，街区客流量就超过了16.86万人次，远离三。看出来这个确实是，你像说人口历史，人口记忆，水陆并行，河街相邻的双棋盘格局还在，熟悉的老苏州生活风貌还在，古街的保护者们还在，年年。我们现在。